阿田这么晚回来，是给你家病家搬砖去了，还是给你家大郎喂药去了？哎呀，好好说话。不过他最近确实是名副其实的又病又娇，口味还挺。啊？他生病就去治病，你又不是医生，留下来有什么用？他这属于心病，不是单靠医生就能治愈的。哎呀，一两句跟你也解释不清楚。总之，他的病我能帮上忙。那你培训完回来再陪他治疗不行吗？这可是你梦寐以求的机会，因为他就放弃了。可是，他这3个月怎么办呀？那没遇到你之前，他不都活得好好的吗？怎么现在就难以自理了？这不是遇到我了吗？何况他现在病情又恶化了，有些依赖我也属于人之常情嘛。是不是人之常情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，我的姐妹动了情。你这是格式化一下你昨天对我的印象。谁会想到你脱衣服呀？不是你想的那一场，是昨天早上开门那一场。什么？哦，原来阿田在想着我的胸肌啊，这个可用。你正经点儿。阿田，在你的治疗之下，我的病情好转，今天我可以上班了。啊？你确定？如果我再不上班的话，唐特助要得抑郁症了，我的胃也快吃不消了。刘总，你可回来了！刘总，那我先去工作了。等一下，阿田，我还是喜欢听你叫我西兰。谢谢刘总的指教，我会好好工作的。女人呢，脸色堪比晴雨表。我什么时候才能被公开承认呢？刘总和田助理是有什么新进展我没有更新到吗？唐特助，我不在的这几天，你的公务处理完了吗？我觉得这儿，然后还有这儿，还需要改一下。行。甜甜，总监交代了，你走之前把手头的工作整理一下，交接给我就好。知道了。不想办法治好他的病，我怎么能放心离开？唐特助，这份数据有问题，回头找财务部核实一下。好的，刘总，您已经忙了一上午了，后面没有什么着急的事儿。您感冒刚好，要不休息一下？只有早点做完，才能早点下班跟阿田约会。刘总，我是来汇报工作的。啊，哈哈。其实我是来送温暖的。Barbecue， 唐特助，今天的墨镜是不是有些问题啊？要不然看见红色怎么还会晕呢？谁知道？是不是又严重了？要不要休息一下呀？阿田，可能以后我都离不开你了，只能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了。只是治疗而已，不要说那么土味的情话。你很快就会好起来的啊！还是没躲过去。阿田，真是有心了，上班时间都不忘给我带果汁。这是我趁午休特地给你榨的。
今天也要全部喝完哦。上帝一个，自损800。艾田，最近的治疗方案让我觉得压力很大。良药苦口嘛。你把这个喝了，我周末带你去一个又好玩又解压的地方。阿田，这就是你说的好玩又解压的地方？嗯。天哪，我有点恐高。西来，你要是害怕，就把眼睛闭起来，别往下看。既然都来了，你眼中的风景，我也要看一遍。你变得和以前不一样了。哪里不一样了？现在的你，让人更想接近，更容易触碰。你听说过吗？在摩天轮的最高点许愿，愿望就一定会实现。哎，现在就刚刚好。我似乎感受到了这项娱乐设施的存在意义。什么意义？和喜欢的人一起慢慢的跨越整片天空。许什么愿了？当然是希望你的病能快点好起来，以后可以随心所欲的做自己喜欢的事。我是不是玩的有点大呀？为什么你不许愿呀？我并不相信许愿这件事情。我的人生信条是：想得到的，靠自己实现。拼尽全力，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，这也是我的人生信条。但是现在，我居然开始害怕输。以前我从未觉得有什么事情在自己的掌控之外，现在却对有些事情的后果无法预知。在我看来，许愿的意义，其实就是要我们坚信，那些期望的未来。
这是个秘密，时机到了呢，我就告诉你。真小气，我的愿望都告诉你了。对了，上一次你的晕红症是怎么好的？你还记得吗？或许我们可以按照上一次的方式再试一下。他是不是在逃？可是我为什么有点期待呢？吻额头？真的假的？别开玩笑。当然是真的了。上次就是你吻过我额头后，病就好了。要不，我们试试？那我开始了。还晕吗？还晕。还晕？我就说这个方法肯定没用。阿田，可能是我这一次的病情比较严重，吻额头力度不够。什么叫力度不够？